由于女友睡觉总打呼噜，所以我决定。睡啊，好了好了。大个把女友哄睡着后，又偷偷把刚才拍的视频用女友微信发了朋友圈。我咋的了，宝啊？你拿我手机发朋友圈，你问我咋的了？我妈都看见了，说要给你买23，我死了！不是宝宝，那你帮我跟姨说声谢谢。我告诉你，大哥，我刚才刚起床，困劲没过，我想你了，知道不？来吧，我看你现在困劲过了，我看你怎么样。你要再挑哎呀，不挑了，不搞了，你这毛戳了宝呀！大个儿，你媳妇打呼噜太猛了，下回你都录下来发给我，我可爱看那笑话了。哎呀，我忘了你在旁边了，宝宝。大哥，你是把视频发给那女的了？我不故意发的。你把自己媳妇打呼噜视频发给别人女人看笑话，是不是？你跟这个女平时聊天吗？平时反正也聊。但是我俩聊主要都是聊一下怎么玩左下角这款游戏嘛，里面认识了好多美女，现在还有限时活动，登录就送88新人红包，福利门槛实降80%，还带有我的专属礼包码，组队升级最高还能领2000块钱。你别编了，把嘴闭上，听见没？嘴闭上我还咋气你啊？这个女的就是我找过来专门气你的，实际我都没给她发视频，就是气你妈。哎。